你自己或是你的另一半有打呼的问题吗？在想要治疗打呼之前呢，我们会有一个止鼾的检测。在多利诊所，第一次到门诊做检测，会包含5项：有呼吸道的电脑断层、头颅的 X 光照片、排口内照、或舌肌力检测。回家需要您配合的检测，就是在睡眠的时候会佩戴一个机器在胸口，那主要是测呼吸的时候胸廓的起伏，然后还有一条手指会测血氧的下降程度。那最后会有一条鼻管，鼻管主要是测呼吸的气流。接下来我们就会知道您适合什么样的治疗方式。那在多利诊所这边，我们会有微创手术、止鼾雷射、止鼾牙套，为您提供一个全方位客制化止鼾的治疗方案。大家好，我是多利诊所的呼吸治疗师，叫做陈汉，也可以叫我 Gary。如果你有任何打呼、止鼾的疑问，都可以来找我哦。